因为尤其上礼拜呢，上礼拜我们有一个日本的牙周病专家哈，一个教授，东京大学的教授来嘛，他就讲演讲嘛，用干细胞来做牙周病，不过他用干细胞不是我们讲的脂肪干细胞，他是用其他的牙周的干细胞这样子，那我们的用的是自己的干细胞，自己去救自己的牙齿哈。那另外呢，皮肤嘛哈，皮肤其实整形外科用很多的脂肪干细胞哈，用自己的脂肪到处去垫哈，垫的这个皮肤美美的没有皱纹哈，还有这个叫做什么卧蚕还是什么眼袋反正这个有时候眼袋就没了嘛，就变什么卧蚕，是不是看起来就很年轻的样子？不，听懂吗？我也不知道。那平常打玻尿酸大概差不多3个月它就不见了，3个月打玻尿酸那可是一打会肿胀你看电视的名人有时候要戴黑眼镜这样子，肿胀那假如说有一种细胞能够打上去，可以保这个回春1年2年，1年2年2、3年打一次，总是比2、3个月、3、4个月打一次要好嘛有我们也用猪做实验猪我们用什么细胞用脂肪干细胞，当然用造血干细胞也可以，就打进去它就会分泌玻尿酸细胞分泌玻尿酸总是比用打的要久嘛所以有很多新的科技会这个皮肉之苦就会越来越少这样子所以整形外科的科技我是佩服他们他们是很厉害那另外呢，像王建民哇，他这个肌肉肌腱断了开刀缝起来还要弄个2年弄了2年他才能上场。那上场的速度呢又比原来慢一点，他投球的速度嘛又比原来慢一点我就跟我们那个复健科的医生我们复健科的医生就说他想做肩膀很多肩膀这个肌肉肌腱受伤了，很不容易弄个半年，弄个1年包括医生本人就是好不了。那王建民就是2年上场，我就跟他讲，你只要能够让王建民半年上场，而且投球的速度比他原来还快，我就佩服你这样子，可以吧？有希望吧？好他就去弄老鼠肩膀那个肌肉坏了弄他不会抓老鼠，我很会抓老鼠我们外科医生嘛，抓老鼠、抓猪抓猴子抓什么我们都很会抓把这个肌肉肌腱受伤的干细胞移进去，它真的长得很好当然了，你要做人体实验，一定要动物实验证实有效、安全，才会到人体嘛而且跟它更强壮这个肌肉肌腱要大几磅比原来更厉害那你才会用到人体所以有很多的想法包括脑子急性中风，我们怎么样用这些干细胞来救脑那有的没办法已经5年10年了，是不是还有新的科技让它的神经再长出来帕金森、失智症等等的那脑血管呢除了吃阿司匹林以外呢，有3%的病，有3%、75%的还是继续在老化继续在塞你有没有什么更好的科技呢？其实干细胞就是很好的科技有些干细胞再加一些药物说不定再让它回春更通心脏呢也老了这个走一些路就没力气了，是不是让它更好？其实都有很好的干细胞的科技所以我们希望都在北港附设医院呢，今年呢我们会有一些人体实验可能近期要做的就是肝硬化肝硬化没有那么多肝现在当然亲人可以切一半的肝给我们的比如说有需要肝衰竭的病人有新的科技，可是毕竟开那么大的刀而且那是放肝还蛮危险的有没有什么东西？有没有什么干细胞或是药物，让他说他的肝已经不好了，这个黑白肝的有没有让他变彩色肝有我们就希望借着这个干细胞的科技呢，用个细细的针然后把上亿个这个脂肪干细胞把它放到它的局部的肝脏里头虽然没有办法让全部的肝脏呢通通变彩色肝，可是你至少有一部分的肝变彩色肝，它就够用了就够用了你就不用去换
现在有 B 肝、有 C 肝哈，另外还有一些酒精性的肝硬化哈，那中国人这一方面特别多。我们希望在这一方面的科技能够开始做一些干细胞的一些试验。当然，在座有很多人年纪大了以后头发就疏了啦这个这个就黑的变白的啦，等等的，包括也在内，哎呀，有时候年纪或者太忙了就会担心了，头发就变白了有很多新的科技一直在发展出来所以呢，将来用自己的干细胞救自己或者让自己回春，这种科技呢，应该未来这5年之内、10年之内，很快就会做出来。那用别人的细胞来救自己，大概可能会发展的比较慢一点。尤其有一种叫做得诺贝尔奖的，叫做万能的干细胞 iPS cell 就从一个90岁的细胞一下子就变成好像受精卵那种细胞是有可能。那这些细胞呢，当然可以复制复制成各种的皮肤的干细胞、毛发的干细胞、心脏的干细胞，或是骨骼的干细胞等等的这个当然也有可能那现在呢就是科技卡在哪里呢？你从皮肤来的干细胞，从油来的干细胞，虽然变成 iPS cell 万能干细胞，但是呢，它还是有油的皮下脂肪的基因在那里，还是有一些蛋白质还在那里，所以它还是没办法完全解决目前用 iPS 细胞，它有可能会变成肿瘤或变成其他的干细胞大概还要再经过10年的科技。这一方面呢才会成熟。那目前用的科技呢，大部分都是用自己的这种成人干细胞、皮下脂肪造血干细胞啦等等的这些干细胞，可能未来这5年很快的会用到我们自己人的身上。所以呢，有很多生技公司就开始在储存什么？储存你的周边血干细胞，储存你的脂肪干细胞，储存。当然了，脐带血当然在储存了，那不过脐带血呢，因为年轻人嘛，那个生下来他要用得到的话，大部分都是50、60岁、60、70岁所以太远了。那我们50、60岁、60、70岁要用什么细胞？就是用自己身体的干细胞会比较快一点。